乡真够早，欢迎收看今日6月30公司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先开始，咱来关心昨昏咱国内新增加54个本土病例，阁有8人死亡。指挥官陈时中是表示，目前咱的疫情确实有咧转好，病例数是来到相对较低坎站。另外，针对少年族群10岁至19岁之间，计共有496个人确诊，其中有3个人是重症。针对注意风社自杀了后，那亲像是引发死亡的案例，有新增加17例，验过死亡的原因也在调查。新冠本土个案继续增加，礼拜2至9增加54例，个案分布以新北市22例上济，台北市20例，桃园市甲新竹县各4例，彰化县2例，基隆市甲屏东县各1例，各增加8死亡病例，这是连续第5天一天新增加的病例数比100较低，各创疫情3级警戒以来新低。确实，这样一个病例也渐渐的在往下降不管从我们的裁剪日、研判日，或是发病日这样来看个案数，现在已经相对在跟前一段时间来比，这段时间是相对的低点。不过，青少年染疫也重症风险，目前10岁到19岁确诊个案496人，其中3个是重症，拢是5岁到6岁发病，其中一个是北部10多岁女性。经过瑞德西韦治疗了后，目前病况稳定 ，CT 值登去到30以上。他的胸部 X 光是显示有双侧的肺中叶跟肺下叶的这个肺炎血氧浓度是大概83%。3到94%，所以这个目前是符合我们这个重度的定义。那他也有申请瑞德西韦来使用。另外，自被增加29000多人注新冠疫苗，各增加17例疑似注疫苗了后发生死亡不良事件，其中13人有慢性病，死亡时间是疫苗注射了后7到11天。另外，各县市汇总通报的死亡个案解剖有44例，其中33例甲慢性病有关系，另外2例爱搁调查。记者综合报道。目前咱国内疫情看起来有咧转好，也毋过屏东是传出 Delta 变种病毒的群组感染，而且也咧增加。昨昏有新增加一个本土病例，是枋寮果子农的太太。因为这个果农确定是去喂到 Delta 变种病毒，所以看起来伊的牵手应该嘛是。官府表示，这个人共通点拢是捌去过枋寮病院，敢是病院内底有原来感染，也咧爱调查。清洁人员大加小项消毒，屏东枋山本港全域2村至9全村大消毒，严格隔港全开拓营业。不过屏东阁增加一个新冠肺炎确诊病例，是大过2次确诊枋寮果农的太太。枋寮果农经过基因定序比对，也确认是印度 Delta 变异株。这14734也确定是我们的 Delta 病毒株的变异株 ，Delta 的变异株。那他太太的也确诊14816，那他的基因定序还没出来。在6月14号、6月16号、6月18号及6月21号有曾经到枋寮医院的神经外科门诊，6月24号也是。果农太太基因定序结果还无出来，官府也咧调查相比关联，不过一条发现，果农翁某6月14到26进出枋寮病院6摆，秘鲁做孙仔伫枋寮病院10点钟2边停塔20分，伫咧16，果农翁某也甲被派车乘客甲确诊的共大朋友。斗阵去过枋寮病院，时间定他10分钟。到1日为止，有过5岁印度Delta变异株确诊者去过枋寮病院，也互官府解除为原本认定双方卡者伫无共款的空间，应该被感染，转做无排除任何可能。我们都不排除任何的可能，但这个原因越明确前。我们都是采取料题从宽，门诊、急诊未来2天持续关闭，是为了要全院大清消，而且针对全院员工、病人及陪病家属进行 PCR 的检测。秘鲁岛孙仔有甲厝边确诊者伫上救护车进前讲过1分钟话，甲倒本岁时阵，远远问对方是不是爱斗3工，是不是违规爱去调查。另外一位厝内底治伤的民众自称甲果农有过接触，果农强调伫门口口这摆无入去，官府爱个确认。记者综合报道。屏东的枋寮甲枋山拢出现 Delta 变种病毒的群组感染。屏东县政府即马已经伫枋寮设前进指挥所，替民众做体检，注意风险。行政长苏贞昌昨下晡嘛去枋山，伊嘛只是讲注意风险的范围爱扩大到隔壁庄仔头，亲像是西雅乡、春日乡嘛拢爱做提早预防。
屏东邦山德尔塔病毒群组案脱手，行政院长苏贞昌29下昼出现邦山的疫苗注射站，关心村民注射的状况。除了对邦山群组案的后续控制，互因肯定，也当场指示要扩大做疫苗范围到附近的西乡甲陈志乡。有很多在这里卖芒果，其实是在隔壁种芒果，他有时候是种在狮子乡、村子乡，所以。那如果这个疫苗可以送等等，我们就听县长的，没问题。让生活圈到哪里，数量到哪里。邦寮下昼加开东海水底寮2个快筛站分流体检人潮，也毋过原底的邦寮国小体检站，规工游玩有真侪民众坐几排等咧体检。除了有的3个体检站，屏东县政府也伫邦寮设前进指挥所，佮延期加开北市寮市场甲鱼市场2个体检站，扩大体检量能。因为邦山确诊者中有5位捌到邦寮病院急诊29，方公布共款为着德尔塔病毒的邦寮果农，进前也捌到邦寮病院开刀，病院29继续停诊全面大清消。一般所有的病床、所有的门诊全部停止，然后呢清空、大清消。除了人员全部再裁剪1次，那每隔7天裁剪1次，包括照顾者、被照顾者。因应邦寮病院搁停诊2天，潘平安表示，若有同急诊病人将送到附近病院就诊，也有医学中心表达愿意承接病人，会依就诊者的意愿甲需求，将病人分流到附近的病院，确保无影响就医权益。记者综合报道。另外，高雄市政府昨昏是针对凤山一栋大楼，要求这栋大楼60户，大约是105人，临时要求叫转去做 PCR 检测，而且是随送去防疫旅馆，因为这栋大楼内底传出有出现确定病例。今天早上大概实验室这边有发布一个检验的阳性个案，在我们也厘清了相关的一些时序，那发觉可能有一些关联性存在，流行病学上面的关联性存在，将所有的住户全面的召回 PCR 的检测，那预计整个的检测结果会在今天晚上全部完成，那并且把检测完成这一些住户统统分送到我们的防疫旅馆里面去。那我想。这是一起我们不愿意见到的一个可能造成的一个群聚感染，当然我们会有必要的一些对应作为。高雄市卫生局是伫昨昏下晡2点多，甲警方去这栋大楼随求封锁线。高雄市长陈其迈是表示，因为这栋大楼内底有验出阳性的确定病例，为着避免疫情扩大佮摊开，所以扩大范围，随采检随隔离。在镜头来台北的确定病例减真济，是创下3级警戒以来的新高。所以台北市政府嘛宣布讲，夜市会使开始小可解除封锁、未解封来做生意。所以伫台北的宁夏夜市站已经开始分流做生意啊。也毋过网界龙山寺地下街也未爱先较谨慎，先做好防疫措施，才会放凉。体温正常。逛夜市，请戴好口罩。扫 QR code 或者是写个人资料，停业1个月嘅宁夏夜市试营运，真久无看到的灌肠大、甘蔗汁，抑个咸猪肉，业者自主管理营业，每户拢外炸。对，蛮兴奋的，现场都有备酒精在，让各位可以消毒，放心的买。我们夜市摊商数大概180摊，好，所以1/4大概是45摊的范围内，好，所以我们现在开放是单侧40摊是符合的。受疫情影响，真侪业者已经个月嘅无收入。台北市长郭文哲讲，夜市配合停业45天，已经够进步啊，会以无食饭、无开水的先开业，强调防疫甲经济爱找一个平衡点。所以我每次讲说，我们这些领薪水的也要考虑到那一些没有工作就没有饭吃的那一批人所以抱歉的，所以是这样的我的态度是这样的对于南万华地区因为它是疫情比较严重的地区我们还是要比较谨慎的。郭文哲讲，伫咧放假顶疫情热区，夜市若要复业，爱提出申請，有防護計劃才可進行。其他所在是以1/4的減量開業。本來按算29要復業的龍山寺地下街，則予市府法庭，也毋過衛生局加市場處聯合會勘，並且大清銷了，團講30要開始營業。衛生局都認為
没有问题。他希望再多加一部体温量测器，还有就是命理的部分一定要有隔板。目前，树林夜市、辽河夜市也够营业，也那艋舺夜市、广州街、梧州街、华西街，一个南机场夜市，是配合政策，看情形继续足足停业到7月12日。卫福部长陈时中也讲，3级警戒只敢禁止第2点来食，无要求餐厅爱关，地方政府当看情形做安排。也那中央针对3级解封的指引，正伫咧准备，那传好就会公布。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经过5档了后，台美的体法会议要重新谈判。咱总统蔡英文是表示，这是真重要、真要紧的一大步。咱驻美国的代表萧美琴后伫面册表示，针对咱台湾希望争取制造生产美国的预防车，这部分嘛使透过体法来讨论。也毋过，台美加强交流，这是引起中国的不满。中国批评美国是破坏国际秩序的人。台美贸易及投资架构协定 TIFA 伫今仔日要开始进行会谈。总统蔡英文讲 ，TIFA 是台美经贸机制化的协商平台，伫5年了搁重新启动，会当系统性的进行对话，对深化台美经贸关系正重要。过去几年来，我们全力推动经济结构转型，也展现解决困难贸易问题走向世界的决心。台美双方都认为，现在就是 TIFA 向前迈进的时刻。总统讲，会谈中有一项重要议题，就是简化疫苗等医疗物资进出口的程序。这款实质的合作，对现阶段国内疫情的控制有正大的帮助。自美国代表萧美琴也发文讲，会中会当对咱国争取美国疫苗制造技术有共识。其他也阁包括供应链、智慧财产权、社会贸易等各领域的对话。美国白宫发言人表示，美国会继续强化甲台湾的经贸关系，也阁继续关心中国威胁其他区域成员的行为。Our support for Taiwan is rock solid. We're committed to the importance of the U.S.-Taiwan trade and investment relationships, and we will continue to strengthen our trade relationship with Taiwan. 台美启动TIFA会谈，引起中国抗议，除了重申反对任何形式的美台官员往来，中国外交部发言人王文斌29日以美国是上大国际秩序破坏者，回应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伫咧访问欧洲时阵所发表的对抗中国的言论。美国是最大的国际秩序破坏者，美国肆意毁约退群，动辄对他国实施非法单边制裁和军事干涉与胁迫，对国际和地区和平稳定造成严重危害，也严重违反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面对中国的威胁扩大，唔但是美国重申对台湾的支持。日本防卫副大臣中山泰秀伫接受美国帝国访问时阵，也希望国际社会对北京对台湾施加压力要注意，就要保护民主国家台湾，也强调日本甲台湾是兄弟，也是家人。记者综合报道。再回关心天气，今仔日中南部有短暂雨，明仔载开始就会进入热浪的天气形态。咱来看温度。今日水气虽然有较减少，也毋过伫苗栗以南、偏乌金门马祖，嘛是有局部短暂阵雨，也是雷公雨。伫金门的大雾会影响能见度，北部、东部是过大了后会落西北雨。温度方面，中南部高温是32度，若北部、东半部会搁较烧热，高温有35度。伫大台北地区，花莲甲台东有机会会升到36度，台东嘛有机会会透火烧风。明仔载拜四，太平洋的高压会开始增强，各地拢会进入热浪的天气形态。若7月份开始，嘛要进入风台的季节。但台湾已经渐渐要进入风台的季节啦。气象局是预测讲，今年影响咱台湾的风台大约有3个至4个，算是正常的范围。气象局分析这2天，全台湾拢受到西南风的影响。为拜四开始，太平洋高压增强，嘛宣告风台的季节正式来临。
这片晴朗无云的区域就是太平洋高压的势力范围。星期四开始逐渐的向西伸展，所以星期四以后我们会转为夏季炎热、午后有雷阵雨的天气形态。气象局统计，今年以来西北太平洋已经形成5个风台。目前综合各国预报的资料，显示西北太平洋在6月份至12月份会有20个至25个风台形成，形成的数量是瓦近气候的正常值或者是较少。因为下礼台湾的风台差不多是3个至4个，瓦近平均值。在今年的台风季，在气温部分呢，还是温度偏高。在降雨部分的话呢，我们估计是正常。那在台风预测来看的话，整体的西北太平洋地区呢，我们估计台风的个数是有可能是偏少到正常的机会最大。气象局表示，连破7月份至9月份，台湾平均的气温会较烧热，雨量瓦近正常的几率较大。外头看今年的梦境雨季，总雨量伫北部甲东半部是较少到正常，中南部是正常到较济。若气温的方面，5月份特别烧热，平均的气温是27.8度，是1947年有记录以来上介热的5月份。记者综合报道。甲乡亲做伙关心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咱先来看《中国时报》。台中市丰原区7月1日姓黄的阿弟啊，4月21日时学台军刀和姓何的教练摔甲重伤昏迷，治疗70天了后，伫昨暗9点外不幸过往。来关心联合报，咱台湾的友邦非洲的史瓦蒂尼是帝王制的国家，最近因的国内是出现反对君主制度的抗议，昨昏军队出动镇压示威者，甚至个风声讲因的国王已经离开因的国家选去啊，也毋过互背回讲这是假消息。来关心自由时报，因为休无薪假的人人数搁变多，劳动部嘛宣布讲，针对3级警戒期间有休无薪假来劳保投保的薪水伫2万4以上的劳工，会当嘛搁增加补助，打算7月份来开始实施。行政院有针对劳工提出纾困方案，高雄市有客人车行是连续2档拢早领稳奖的纾困金，计共有175万。冒喜因的员工是真正讲，头家根本就无甲领到的补助交互因。立委即马是呼吁行政院纾困补助应该是直接拨入去劳工的口座。疫情期间，客停车运奖再无人客，中央推出交通纾困方案，高雄民代率接到运奖定情，车行头家连续2年将因的纾困金拢藏入家己的落地啊，因是最近才发现。他自己去打这个驾驶人的私章，然后全部在清册上面盖了私章之后，跟交通部的高雄监理站这边去申请相关的补助。那2年度给驾驶人的补助加起来，总共175万左右。毋若运奖民代嘛有接到戏院员工怀疑头家暗砍因的补助。他们不会扣除员工的任何薪资，然后去申请现在的纾困4.0，然后申请下来的钱也不会给我们员工。造册的时候呢，就可以直接将劳工的这个账号直接放在上面。针对车行头家暗砍补助的案例，头家假做收据，员工因仔嘛规排转甲接警察。市员林武凯表示，监理单位事后查核无缺失，才会出现空棚。如果你的所有的表单的单据的申请资料都备齐了，我们是不会去质疑你这个资料的是不是造假，我们不会做，我们第一时间不会去做这样的一个怀疑啊。那但是申请人要自负所有的一个法律的责任。监理所强调，车行头家事后已经把补助还予运奖，不过民代呼吁行政院，这款由雇主带领的案件，爱全面检讨申请甲审核的过程，把补助直接发予劳工，才袂出现予人暗砍的代志。记者邓家文为做高雄报道。国际上要紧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目前伫全世界的确定病例是超过1.8亿例，死亡人数有394万人。咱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有新增加54例，目前咱台湾计共14748例。中国的病例有91000多例，香港是超过11000例，日本超过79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病例数上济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已经超过3400万例，印度嘛超过3000万例，巴西是超过1800万例。
欧洲的国家英国超过479万例，伫法国是超过583万例。那澳洲政府是宣布讲，因为因的国内嘛出现 Delta 变种病毒，地区雪梨、达尔文这2个城市爱封锁，即马又搁加2个城市，包括波斯甲布里斯本嘛拢爱。这4个城市大约是带超过1000万人，拢会受到影响。伫澳洲雪梨郊区，请大家路长要等体检。根据澳洲政府统计，2月1日到下昼，国内有271例确诊患者，大部分拢是伫咧新南威尔斯省。受到传染力正强的 Delta 变种病毒的影响，澳洲的雪梨甲达尔文规工前宣布居家防疫的风声冷了，东部的布里斯本甲西部的博斯2月开始也风声3天甲4天。I know we're in the middle of school holidays, and I know people have made plans, but we've just got to do this, and we've got to do this for 3 days, so there'll be a lockdown for 3 days, and I don't want it to be 30 days, so we just have to do this. So from 6 p.m. tonight until 6 p.m. on Friday. 自发生疫情以来，博斯只敢若3例确诊，因过当地卫生官员一直对群组感染有防范措施。博斯甲布里斯本的居民除了工作、医疗需求甲买物件、运动以外，袂瘾出门，居家防疫。当局前后封4个城市，有1020万人的生活会受影响。为了对抗病毒，当局也伫咧2月暗取消自 AZ 有风险的年龄限制，开放予60岁以上的民众住。Now, the ATAGI advice talks about a preference for AstraZeneca to be available and made available to those as preferred for those over 60. But the advice does not preclude persons under 60 from getting the AstraZeneca vaccine. 澳洲政府讲，即马国内有风险已经至740万剂，其中无到5%的成年人有做过完整的2剂有风险，甲欧美国家比少真多，会阁继续鼓励民众来做。另外，为着要兼顾经济活动，按算伫咧7月初5开始，澳洲甲纽西兰会开放无确诊的便利的省进行旅游泡泡。公司新闻，但是董编辑。在美国已经注3亿单预防针，嘛开放外国人想要注射的，拢会使飞去美国注射。不过伫美国的国内，也是有一群人无爱注，就是无爱注，不管安怎，因就是选择无愿意注预防针。大苹果纽约市2020年3月疫情爆发以来，头一场大型室内演唱会，15000外有福一族乐团的乐迷，伫进场前拢提出已经伫14天前注完2剂疫苗的证明。民调机构盖洛普公司5月18至23对3572个美国人所做的调查显示，64%的受访者拢注过1剂还是2剂疫苗，12%计划要去注，24%讲无计划要去注。伫这24%无要注疫苗的受访者当中，有78%的人表示决心未改变因的决定。拜登政府3月大规模伫咧推动疫苗注射计划时阵，定出要伫国庆日7月初4进前，互美国的生活会当恢复正常的目标。第一，就是70%的成年人至少爱注过1剂疫苗；另外一个，就是1亿6000万美国人完成全部注射这个天数。疫苗注射率少的州，大部分是伫美国南方甲中西部，其中国以伫南方的密西西比注射率上少，敢若33%。杰克森市的市长鲁姆巴甲这个问题讲是一寡人无法度得到基层医师的照顾，凸显疫情的情况下医疗健保差真济。不过密西西比原来是盖洛普民调毋注疫苗比例上悬的所在。为统计数字来看，美国毋注新冠疫苗的人当中，40%是共和党的人，31%无大学的学历。33%是中年人，因毋注疫苗理由，23%的人是讲是安全性，20%的人认为讲就算感染，嘛毋是啥物严重的病。10%的人对疫苗研发遐尼紧有疑问，另外还有10%的人是啥物疫苗拢反对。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北韩的领导人金正恩最近公开的时，看起来是瘦真济，真是北韩的民众无法度接受伊消瘦落肉，真毋甘，甚至是讲甲目屎流、目屎滴，讲甲真伤心。伫北韩式的欢迎破声中，最高领导人金正恩行入会场，掩过伊的身材甲以前有差。北韩国营电视台 KRT 2号报道金正恩参加一场音乐会，看伊的衫无啥瑕疵。面也小可较消散，规个人瘦一脸。KRT 引述民众的反应，
讲看到领导人金正恩变散，大家拢真唔甘。 경야는 총수동께서 스쳐가진 모습 봤을 때 우리 인민들은 제일 가슴 아팠다는 거 모든 사람들이 다 말합니다. 눈물이 저절로 나온다. 金正恩变散，提几个月前，伊参加劳动党会议的画面来比国家明显，倒边是离价的时阵，正边是什么？比起来真正是减一分。在这么短时间，现在出现这么大的变化，官方媒体一个正罕见的报道，有分析认为是宣传手法。 表示领导人家伫面做定过歹日子，金正恩伫咧6个时阵不承认，国内粮食的供应正安。 경의하는 총비서동지께서는 농사를 잘 짓는 것은 현 시기 인민들에게 안정된 생활을 제공하고 사회주의 건설을 성과적으로 다그치기 위하여 우리 당과 국가가 최중대시하고 최우선적으로 해결하여야 할 전투적 과업이라고 하시면서 지난해 농사교훈과 올해 불리한 조건으로부터 전당적, 전국가적인 힘을 농사에 총집중하는 것이 절실하다고 말씀하셨습니다. 专门伫咧研究北韩的8月38度线讲，无法度确定北韩官方媒体的目的。金正恩挑工穿无下水的衫，是有啥物目的也唔知。到底是伊破病变散，也是开始运动减肥？ 韩联社引述南韩统一部的讲法，依照证据显示，金正恩的健康无问题。公司新闻齐焕玲编辑。今日国际上有个什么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美国总统拜登伫今日表示，美国的第一夫人 Jill 拜登下个月有可能会去参加东京奥运的开幕，目前已经等待安排。 缅甸发生军事政变，前领导人昂山素季被收押。昨昏出庭的时，伊是透过律师呼吁缅甸的人民爱团结共心。来关心Delta变种病毒，当地世界团加上热天是旅游的大月。欧洲有专家就烦恼病毒会透过少年家、世界去佚佗，日头传出去。 来关心咱政府总统陈建仁，昨昏伫一场线顶的记者会，伊是表示，咱台湾前4月份出现英国的 Alpha 变种病毒，到即阵出现印度的 Delta 变种病毒，拢是较高危、较高传的变种病毒，所以咱台湾爱赶紧做预防针，嘛爱用上紧的速度摕到预防针。 印度变种病毒已经伫全球92个国家传开，台湾也无法度走险。中研院医师也是政府总统陈建仁表示 ，VOC 高关注变异株传染的力头大。台湾对4月下旬开始出现 Alpha 变种病毒的案例，造成至少13000人确诊，超过500人死亡。陈建仁讲，即阵台湾上要紧的，就是爱伫短时间内大量取得生产疫苗。 冠状病毒呢，它本身是一个 RNA 的病毒，也是一个很容易突变的病毒，所以我们实际上预防接种呢，跟病毒的突变呢是在做时间的竞赛。从公共卫生和预防医学的立场上来看，在最短的时间内，让最大多数的人得到疫苗接种是重要的。 针对媒体报道讲，咱国有意向 mRNA 疫苗厂争取授权量产，丰城国家卫生研究院要起疫苗二厂，就是咧替量产疫苗铺路。国卫院院长杨经基否认这个讲法，伊讲二厂主要是提供产学界做动物实验，替其他新型传染病做准备，未负责即届授权量产。也若即阵要搁伫咧评估国内量产的能力。食药署跟经济部的工业局他们联手，不久前开一次会，了解目前国内的量产能量，所以我们绝对不会是与民争利。所以如果大家努力争取到授权量产，我想我们国院能做是在技术上面的这个协助，可是不会是在我们自己新建的疫苗2厂会做这个事情。也那国卫医副研究员刘家济表示，台湾爱积极争取大工，为中取得 mRNA 包裹真侪基质膜送入人体，去产生反应这项关键的技术。中央表示，大工谈判的过程变化真大，即阵外交人员当积极伫咧牵线。记者阿敏、金玲、许凯台北报道。进行病院替前立委陈秀忠上百人注预防针引起争议，这人拢毋是医护人员。若进行病院是伫2月份就列好名单，5月26日时注射。台北市政府是表示，陈秀忠是病院的董事，安尼感下资格已经有发公文请中央来解说。也毋过中央是表示讲，当时列名册是送去地方的卫生局，若准有问题无下资格，嘛应该是卫生局去处理才对。
进行病院体前立委郑秀中等上百人以非医师人员注疫苗引起特权注疫苗争论。台北市政府对早发现，进行第2月造册时阵，以郑秀中是病院的董事，属有非医师人员，团结的全国性预防注射资讯管理系统，伫5月26注疫苗。台北市政府要问，中央是安怎接受这种的健保卡注记？如果说有伪造的部分，那就是要有这个造册的这个单位来自负法律的责任，那请这个卫生局这边去做调查惩处。振兴医院提报的行政人员里面他列明董事，那么董事是不是行政人员这一件事情我们昨天有提过，我们会行文请中央来试试。因为违规注疫苗，互人发的核心诊所，互人停止疫苗注射资格，所传出小核心诊所伫面册讲会当替付新的负责人医药注射。卫生局是讲小核心无这个资格会当做，建议去医学中心特别门诊医药。台北市也宣布开放第4波疫苗预约，72岁的长辈、55岁以上的原住民，无限台北市户籍，6月30到7月初1，拢会当上网络预约。那预约完的话，我们接种就是礼拜5开始5礼拜6、礼拜天，还有下礼拜有4天的时间来打。不预约是吧？礼拜6日去电话预约。我们这一次就不发通知单给你了。台北市29号本土确诊20例，市政府捌表示，降到20例以下，就公布确诊前3天的卡热。最近确诊个案卡热明确，会向中央争取，予地方提早公布。疫情严重的双北，新北市对户籍伫新北因为感染疫情死亡的家属发放慰问金10万。台北市确定也要安尼做，主动发放家属慰问金10万，以继承人做第1顺位，包括去年5月的2个人。台北市目前拢总247个人因为感染死亡。记者综合报道。再镜头来新北市，新北市昨昏是新增加22例。新北市长侯友宜表示，因为北农发生群组感染，所以嘛有针对新北市的批发市场做体检。伫新北市的家禽合作社快筛683个人，结果有26个人出现阳性，所以打算伫明仔7月初1要搁全部做第2届的体检。若注意风险的部分，新北市是开放72岁的时段，伫7月初2就会使去注意风险。29新北市新增加本土病例22例，看到连续确诊数字下降，为咗民众期待小可解封，尤其是夜市是毋是会当有限度开放？市长是讲，新北市受到北农群组事件牵连，抑搁伫3级警戒阶段，也是要谨慎。光北农华南市场这一波受到波及的量还是很大，我们不断的在清，今天还是有7个，所以目前现在还是在强化3级，甚至也是我们警戒3级的时刻。所以新北市对夜市仍然餐饮业还是要求他们一定只能外带。侯友宜对疫情这样烦恼，毋是无原因的。新北市针对批发市场全面体检，新北果菜市场、树林肉品市场，也加3年埔的鱼仔市场，体检将近5000人，全部阴性。不过泰山新北家禽合作社体检683人，有26个人阳性反应，所以7月初1必须搁全面体检。那因为家禽合作社其实是一个非常严重的群聚，至于所有的感染源，尤其家禽这个感染源。我们除了建请中央要做基因定序以外，我们自己也不断的会从源头再去追。为了阻止Delta病毒蔓入来国内，侯友宜提出入境体检2届，得到一寡县市的响应。副市长刘和仁讲，无什么抢公路的问题。我们要的是不是只有这7个国家？因为目前拥有 Delta 病毒感染的国家已经高达90几国了，所以我们希望的是全部的入境者都要做2次的 PCR。新一批莫德纳疫苗要批发到各县市，侯友宜宣布开放新北市72岁以上的长辈无限户籍，6月30到7月初1会当到市政府还是区公所网站预约，还是用卡电话预约。7月初2开始做，若是讲要做 AZ 疫苗嘛会使，有186间合约的诊所会当预约。记者综合报道。再来来关心咱国内的本土病例数，昨昏咱的本土病例有新增加54例。目前咱台湾的本土病例计共13524例。咱来看伫各县市的分布。
目前咱台湾的病例数超过4000例以上的本土病例所在，新北市是有6480例，台北市是4448例，超过100例以上的县市，伫桃园是692例，苗栗543例，基隆303例，彰化是264例，伫台中有197例，伫新竹县是102例。另外，咱昨昏有新增加8个死亡的个案。目前咱全台湾的本土病例加上境外病例，计共是14748例。伫本土病例部分是13524例。这个统计是疾管署早起上新的数字。来关心台北市的宁夏夜市啊，伫昨昏开始分流做生意啊，有1/4的大头啊恢复营业。店头是表示讲，伊毋是叫大家去踅夜市啊，抑阁欢迎消费者跑转去食，互因趁有基本开销就好啊。各单杀出来，准备要来摆档。虽讲台北市无禁止商业活动，但是有部分夜市也是自主停业。台北市长郭文铁讲，台北市为29开始，除了南艋舺地区的夜市以外，其他夜市会使豆豆开始重新营业。以宁夏夜市为例，因大概有180单，经过调查了后，大约有80单想要恢复营业，就决定用单徛好、上好来分流。一摆敢若有总数1/4的单，符合台北市政府的建议。那我们是采单册单号只能营业哈，所以呼吁着消费者哈，如果是一个家庭你就派一个代表来买。那我们另外一侧就是下个礼拜会做一个哈，可是如果说中央或是政府随时觉得疫情情况会长严峻的时候，是可以给我们一些讯息，我们是随时可以做一个调整。我们没有抱很大的希望，那我们只希望说能够出来做，至少能够最基本的一个开销够，能够生活就可以。林定国表示，民众入夜市需要实名制以外，到每一个单实名制嘛需要搁做一摆，防体温消毒嘛拢有，出入口嘛拢有人来看守，随时看状况来调整现场的措施。不过，也是有民众认为防疫措施是无够好。我们前面进来的确有要量耳温，但中间这些还是很多人是从中间过来的啊。还可以再加强啊，因为毕竟旁边你看车子还是这样乱走的，然后他只管这些行人。有民众认为，夜市若是要解封，应该要把规个街区拢封起来，敢若保留主要的出入口，互人入来，安尼防疫政策才会周全，较互人安心。记者郭碧君、郑派文台北报道。来关心北龙发生群聚感染，台北市政府已经替市场的工作人员招拢至预防社，目前已经做好1万多人，而且台北市政府嘛打算要推出预防社的护照，讲有做过预防社的人未来才通出入批发市场。宽安市场的大番节防疫专车准备去阳明病院做疫苗，最后一班车伫至到下晡2点半。根据统计，批发市场专案目前已经有10766人做疫苗。台北市也研究伫批发市场要做疫苗护照，确保民生供应链安全无问题。北龙甲宽安大番拢真支持，为大家的身体健康着想嘛，那全面性是最好的啊，因为总是一个保障啦。所有的业者，礼拜4员工、清洁工，所有的在市场工作的从业人员，全部做那个 PCR。不过，疫苗护照要设相关系统，要中央授权。台北市化成中央协调介入系统，互台北市沿确认外县市民众是收做疫苗，疫情指挥中心承诺会来协助。将来可能这些地方的进出就是要靠所谓的疫苗通行证。打过疫苗2个礼拜以后才发生保护力之后，他就可以拿着他的疫苗的那张黄卡，能够进出北农。这个 APP 可以去做相关的一个施打疫苗的查询，那还有护照的一个不是疫苗，就疫苗施打的一个证明，有一个类似我们黄色的一个纸卡，这些都可以用。那另外也可以在云端上面直接用健保卡做查询。北龙群聚也收到台北市公有市场、北投市场、东门市场甲永乐市场拢打番较紧。永乐市场打番自备已经有160个打番快筛甲PCR检测拢是阴性，29只恢复营业，不过用要看无消费者。客人根本就没有，这样影响非常大。
施打疫苗是要，但是还没有确定时间。有大范直接停业到7月，暗过有民众用行动支持点头。主治会透露，市场会安排做疫苗，暗过时间无确定，只希望做疫苗了后，互消费者信心买起转来。记者综合报道。镜头来中华。中华县伫昨昏有新增加2例，是一个物流送货因司机甲因厝内底人。另外伫新德县，昨昏是新增加4例，其中有3例是伫当一间长照中心内底的群聚感染。七戒队人员伫确诊者行过所在消毒。中华各传出新的传播链，29号新增加2例确诊个案，拢是做物流业的理会员家属。经过我们的调查，这个妈妈实际上是跟之前我们民俗信仰活动的这个活动圈里面的这个信众，他们是互相认识，而且在这个信众发病之后呢，这个妈妈跟他有接触。中华县卫生局表示，新确诊的是李慧媛的妈妈甲阿姑，原本找无感染源，后来发现这个查甫人的妈妈甲中华顶一届的宗教传播链有牵连，透过民俗信仰活动喂互信众，社交链再个探入的家庭，已经有12个人确诊，3个确诊者伫亲友中间也是工作场合接触的人上侪，当地扩大进行3方疫调，扩大100多人，严止疫情扩大。若是新德县原来新增加4例，分别是长照机构规定烧卫相关的接触者，也甲一个医疗机构的大医病患。竹东镇这个社区大楼附近的，我们都进行筛检。我们在上个礼拜六，我们第3次在那边做普筛。那这3位的确诊者，他们是自动前往社区筛检站来筛检。杨文科表示，当时做伙大的3个家属并无考虑做接触者，后来是体检陆续确诊。经过县政府的统计，新德县将近90成确诊者个案，包含长照医疗机构甲家庭规定社会感染，目前是特定范围群聚为主。虽然社区相对安全，不过，敢若这个机构群聚都超过6成，也是对于德东这高风险地区启动快筛，防止疫情传开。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放送头来更新，目前是山野大出的时，今年的产量阁比去年加较济，有加1成到2成。也毋过因为疫情的关系，果子农是正烦恼继续会帮盘。农委会呼吁乡亲用当时咱疼惜往来的心，即马嘛来斗买山野。看过去贩卖人数比消费者较济，原本交易真热的玉井千股市场，受疫情影响买气变差。今年6、7月山野大出，产量也比去年增加接近2成，量济阁无啥物人买，贩啊真无奈。价格就是很便宜啊，很低啊，很低廉呐。对啊，就是跟以往没办法比，都是大概都对半了啦。山野水果销量也有待冲刺，台南市政府决定至少先买1成做加工。佮继续扩大外销，其实今年1到6月底，外销韩国成长2成，日本佮较增加6成外，只是整体外销量也是薄。大概减少了18%，主要是因为中国大陆市场的这个减少所致，主要是因为消费力的减少。虽然中国对山野并无像3月时阵用台湾往来数字禁令，不过地方农会表示，今年都是完全无订单，也唔知影原因。对此，农委会表示会比较往来专力互搬山野。这样17万公吨，我们在凤梨是40几万公吨，我们就把它处理过了。我想这么好的这个品质跟那个，应该不会有太大的这种滞销。农委会爱农民提出食往来精神，刷落来食山野。地方农会烦恼，销中国的数量大约占3、4成，加上国内也因为疫情买的人无济，内外打击，互农民伫山野丰收的热天，不免阁有惊继续帮盘的乌影。记者综合报道。啊，那热天食西瓜会当挤喙焦，嘛会当透心凉。今年的热天，因为收成的时无拄着大雨，所以今年的产量嘛袂歹，各甜各有汤。西瓜甲破壳开，切做一片一片，喷汁又搁挤喙焦，正适合热人的时来食一片。即马西瓜长咧大出，今年因为欠水，西瓜无受到大水雨的损伤，拢生甲真好势，收成量也真济，毋但9分搁甜。台中清水的小叶啊，平均的甜度有92度，品质是互人学了甲会达志。9分，9分。安尼算大
嘿，爱算大啦。讲今年无雨水啦，啊，时过较好安尼啦，无水就较袂歹去啊。安尼有丰收啦。也无雨水，甜度较甜，卖了继续较好安尼。另外，还有一款四角形的西瓜是真稀罕，卖销去马来西亚卖价1000块。不过农民是讲，这款西瓜爱放伫箱仔内种，固定伊的外形，除了爱浸足培养，也因为伊歹吸收到大自然的露水，无普通的西瓜遐尼好食。大多数的民众是买来简介一下。啊，迄一粒大约龙头伫7斤5两，哦，啊，若伤大的，迄箱仔会裂破，较无够的，伊会没有那个棱角出来安尼啦。啊，你若较大的嘛袂用的，啊，伤细嘛袂用的。农民讲，虽然西瓜产量袂歹，不过最近因为黄霜仔雨的方面和西南风的影响，有落大雨，叶仔又搁冷气，采收期也缩短。另外，疫情也影响到销路，因安尼绩效无大半，也无大起价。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新简介来关心伫技术职业分的学校，伫咱台湾拢互当作是这是袂晓读册囡仔才会去读的学校，也毋过这款观念伫即马已经对袂着时啊。其实咱台湾今日会使伫国际上甲别人徛起，有即款经济地位，背后拢是有一定正高的技术人才。下午10点，公司台记台青春咱来网节目，甲乡亲咱做伙来看 Made in Taiwan 背后的骄傲。伫一阵奔波声中，台湾选手伫2019年第2年一摆的国际机能竞赛当中，摕到5金5银5铜23优胜，全世界排第3的好成绩。咱台湾也自民国57年开始举办全国机能竞赛，就是要拍鼓技术人才的基础。咱常常听到讲运动竞赛，吼，咱较少听到技能竞赛。啊，为什么会安尼？就是因为讲。咱对这个技能教育有比较忽略了哈。啊，其实咱台湾的经济发展，拢是客家技职体系的学生创新甲转型。台湾经济发展要转型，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环。但是要安怎互更较侪人重视？2014年伫网络成立台湾第一个专门报道技职教育的媒体平台“技职3.0”，选择替较无人注意的议题发声。所以，伫2018年成立 Skills for You 非营利组织，用更加侪管道对技职发展建立新观念。老师是需要被支持，所以像这种各行各业都有一些新的职业，新的经济模式，新的需求或新的技能要学，那就需要去协助老师成长啊，老师才能去教很多的学生。其实规个业界拢同款啦。所以讲，若是有较好的人才，阮就会加先保留起来。阮嘛是有一个目标，就是国车国造啦。阮嘛是相信讲，阮家己台湾人的技术啦。自细汉处理是做传统制作业的罗丁家，看到人才流失的问题，伊希望政府会使更加重视技职人才的培养。乌手毋是歹名词，敢若有拍破刻板观念，和技职甲社会需求对接。其实无论伫对一个领域，大家人拢会当是技职的公营。记者罗敏淑、连新伟台北台中报道。在早起看世界，镜头来国外。一年一届的世界行动通信大会，去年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无办，那今年是有现场甲线顶两种发表方式。虽讲苹果公司伫今年并无参加，也毋过有真侪间公司，嘛是甲苹果公司当作是竞争对手。这是韩国先送上新推出的智慧型手表，伫新冠病毒疫情之下，发表会以线顶方式进行。较特别所在就是原地属于 Google Android 系统电影的先送伫新款智慧手机方面加紧甲 Google 合作，互使用者安装应用程式，会当同时伫手机加智慧型手表操作。Google will have new apps that will be able to run a lot more seamlessly. A lot of other third-party apps that the ecosystem needed so badly are finally compatible, right? The Samsung UI before was kind of just standing on its own, right? And they were working really hard, but they needed Google to come in as like a real ecosystem partner. 那韩国先送中国的联想集团也提出有4英寸荧幕的智慧型时钟，不过专家认为，要甲智慧型钟表市场独大的苹果竞争，包括排名第2的先送等其他业者，也有真大进步空间。The way that they've combined
the watch into the entire Apple ecosystem so seamlessly. This is something that the rest of the industry is really struggling to compete with. This is a good first step from Google and Samsung, but they still have a long way to go. 虽然疫情致使航空旅游是意外，不过有网业者看好机上高速系统市场。同款来自中国的 TCL 科技集团推出会当连接电视的智慧型物件，希望会当让坐飞行机的旅客有较轻松的高速体验。除了这款使用者直接接触的硬体装置，行动网络上重要的速度问题，也正做本届大会重点之一。无线通信晶片大手高通去年底推出的骁龙888 Plus， 强调处理器的时钟频率会当为进前的2.84 GHz 提升为2.995 GHz， 这其中高通的第六代人工智慧engine扮演关键的角色。公司新闻徐家珍编译。因为气候反常，加拿大甲美国陆续传出有热死人的案例。伫加拿大的 BC 省有25个人，亲像是因为伤热找公司。伫美国的西北部，嘛因有超过1100个人因为伤热互送病院。西雅图昨昏的高温是有42度，继续创下新高。气象预测是表示讲，超过45度这款天气会阁热5天。这只熊妈妈带2只小只熊走入去比水省一户邻家店的游泳池内面耍水。一日新竹城市本纳比的警方讲，离港一天接到通报，有超过20个人敢若是伤热死亡，其中大部分拢是4大人。比水省有无到40派民众厝内无装冷气。社会媒体也有真侪阿拉美热天的大文。根据加拿大环境部的资料，礼拜比苏省里顿出现摄氏46.6度的温度，创新加拿大史上上悬温度的纪录。小天气也影响美国西北部地区，华盛顿州甲奥勒冈州同步有几落百人着山。自25开始，美国西北部已经有超过1100人因为伤热送病去。奥勒冈州波特兰离岛的温度升到46度的新悬，而且是连续几落天创纪录。华盛顿州西雅图本来6个平均的高温度是21.1度，离岛升到42度。This is so far outside the range of anything that's been experienced or was probably planned for that there's no question that it's putting stress on both the natural and human systems. 联合国离岛警告，讲前所未有而且危险的热浪，将要甲太平洋西北地区行甲臭大。To reach as high as around 45 degrees Celsius by day for perhaps 5 or more days. 华盛顿大学气候科学家尼克邦德讲，这种怪天气不是自然现象，是因为人为的因素加重极端变化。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天气报你知，提醒乡亲，从明仔开始，咱们要进入热人的天气形态，乡亲爱加啉水，唔通着山。再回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27度，上悬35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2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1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外岛是26度至30度。再会关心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乡亲收看《早起新闻》，祝乡亲平安顺心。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